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乒乓 Chinese。今天我想和大家聊一个很特别的话题：选择。学习一门语言本身就是一种选择。有人选择英语，有人选择日语，而我选择了中文。也许你也是这样，在无数的选项中，最终决定把中文作为你学习和坚持的方向。那么，如何让这个选择变得值得？如何让学习中文的过程既有效率，又能真正改变你的人生？今天，我想用第一人称，把我的一些体会、方法和故事慢慢分享给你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和大多数人一样，觉得中文特别难，汉字像一幅幅画，发音像一首首陌生的歌，语法和我的母语完全不同。我记得第一次拿起一本中文书的时候，几乎每一页都让我头疼。但是我告诉自己，既然选择了，就不要退缩。语言的魅力就在于，它能让你走进另一种文化，理解另一个世界，甚至重新认识自己。我学会的第一个方法就是设定目标。目标不用太大，但一定要清晰。比如，我给自己定下的小目标是每天学10个汉字，每天说5句中文。刚开始的时候，这看起来微不足道，可是日子久了，我突然发现我已经认识了几百个汉字，可以流利地进行简单对话。这让我明白，学习中文不是一场100米冲刺，而是一场马拉松。关键不是速度，而是坚持。第二个方法就是创造环境。也许你不在中国，也许你周围没有人讲中文，但没关系，你可以把手机的系统语言换成中文，可以听中文歌曲，看中文电影，甚至关注中文播客。刚开始你可能一句都听不懂，可是只要你每天坚持，总有一天你会发现那些原本陌生的声音突然变得亲切。学习语言最重要的就是让自己沉浸其中，把它变成你生活的一部分。我还记得有一次，我在超市遇到一位中国阿姨，她看见我用中文问价格的时候，脸上露出了惊讶的笑容。那一刻，我突然觉得，原来努力是可以被看见的。她说的每一个字，我都努力去理解。虽然我回答得很慢，但那种真实交流的感觉给了我巨大的动力。语言学习不仅仅是书本上的知识，更是人与人之间的连结。当然，学习中文的路上，我也遇到过挫折。比如，我常常混淆4声，把妈妈和妈妈说错，把买和卖搞混。朋友们笑过我，老师也纠正过无数次。有一度，我甚至觉得自己可能永远学不好。但后来，我发现错误本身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因为错误而放弃。每一次错误都是一次成长的机会，只要你敢开口，就已经赢了一半。第3个方法是找到兴趣点。如果你只把中文当成一门课程，你会觉得乏味，但如果你把中文和自己的兴趣结合起来，一切就会变得有趣。比如，我喜欢看电影，我就用中文看经典电影；我喜欢音乐，我就听中文歌，查歌词，跟着唱。这样，我不仅学到了词汇，还感受到文化的魅力。学习不再是负担，而是一种享受。随着学习的深入，我逐渐发现，中文不仅是一种语言，更是一种思维方式。比如缘分、面子、关系这些词，在我的母语里找不到完全对应的表达。学习这些词的过程，不仅让我理解了中国文化，也让我学会了用不同的角度看待世界。在学习的过程中，我也逐渐总结了一些小技巧。第一，多听，多模仿，就像小孩子学语言一样，不要害怕听不懂，只要多听，自然就会有感觉。第二，多读多写。汉字虽然难，但越写越熟悉。每天写几句日记，既练习了汉字，也记录了生活。第三，多说多交流。
哪怕你只会简单的你好谢谢，也要大胆说出口。语言是用出来的，不是想出来的。我想和你分享一个小故事。有一次，我参加一个中文角，大家围坐在一起，每个人都用中文自我介绍。轮到我的时候，我紧张的手心冒汗，但我还是硬着头皮开口了。虽然磕磕巴巴，但当我说完的时候，全场响起了掌声。那一刻，我明白了，学习语言不是为了完美，而是为了交流。只要你愿意说，别人就愿意听。有时候我会在深夜复习汉字，一个人写到手指酸痛。我也会在清晨听中文广播，虽然只能听懂零星的几个词，但那种感觉让我知道自己正在进步。慢慢的，我不再害怕陌生的字，不再害怕听不懂，而是学会了耐心等待，学会了享受一点点积累的过程。朋友，如果你也在学中文，请记住，不要和别人比较，每个人的起点不同，每个人的节奏不同。重要的是，你是否比昨天的自己更进一步。哪怕每天只学一个词，一年下来也能积累365个词。学习的本质不是速度，而是积累。我知道，有时候你会觉得孤独，也许身边没有人能理解你为什么花那么多时间在这门语言上。也许有人会问，为什么不学一门更容易的语言？可是在心里，你清楚地知道，中文带给你的不只是知识，而是一种新的可能性。它让你有机会读懂《红楼梦》，理解李白的诗，甚至能在未来的某一天用中文和朋友深谈人生。我曾经遇到过一位外国朋友，他因为学习中文，成功在中国开了一家公司。他告诉我，语言不仅给了他事业上的机会，更让他结交了很多真心的朋友。听到这些故事，我更加坚信，学习中文不是浪费时间，而是一种投资。这种投资回报的不只是技能，还有人生的宽度。在这条路上，我最大的感悟是，坚持比天赋更重要。你不需要技艺超群，也不需要语感天生，只要你每天都迈出一小步，总有一天你会站在别人羡慕的高度。当你学到第一个成语，当你看懂第一本中文小说，当你在街头用中文问路而得到友善的回答，那些小小的瞬间都会成为你坚持下去的动力。不要小看任何一点点进步，他们都会在未来的某一天汇聚成一股巨大的力量。所以，如果你问我怎样才能学好中文，我的回答是：设定目标，坚持下去，沉浸其中，找到兴趣，享受过程。不要害怕错误，不要害怕慢，只要不放弃，就一定会有收获。希望今天的内容能给你一些力量，让你在追求进步的路上多一份从容，少一份焦虑。谢谢你的收听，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内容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我们每周都有新的一集，用简单的中文讲真实的故事。我们下次见，加油，别放弃。